很多人都会收到像这样子的广告简讯，里面有老师教你买股票，内容还会附上一串连结，只要点进去之后自动加入 LINE 群组，有专人教你投资。不过警方提醒了，像这样子的简讯99%都是诈骗。已经涨停买不到的股票，标榜能帮你插队买到，预计盈利10%。鸿海股票同样有专人操盘，目标2个月获利60%。不少投资人有兴趣加入群组，其他成员和投顾老师疯狂洗脑，说真的很好赚。但这些人都是诈骗集团安排的暗桩。嫌犯以金泰资产、高投国际等公司名义吸引民众加入 LINE 群投资，一开始小额出金，等被害人加码投资后，发现款项亏损已经来不及，短短几个月就有32人受害，诈骗金额高达1.8亿。警方逮捕26名水房成员和车手，主嫌是33岁的黄姓男子，长期从事假投资诈骗，看准民众想快速致富的心理行骗。受害人大多是退休族或大老板，其中一名北部女企业家就被骗了3790万。诱导群组中的民众加入会员，去要求民众以汇款或转账的方式投入以黄贤及陈贤等两人为首之诈欺水房所掌控的人头账户。担心被害人临柜汇款会被行员识破，诈骗集团还特别提醒，不要说这笔钱是要用来投资，否则会被推荐理财产品，教投资人谎称钱是用来支付装潢或是做生意。诈骗集团以高报酬、无风险、保证获利等关键字吸引投资人，但天下没这么好康的事，投顾老师带你飞，下场恐怕是血本无归。 TVBS 王建伦、简玉琪台北报道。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